共享屏幕，好。应该能看到了啊，有可以的，看到，可以看到。因为我那些关键，我自己订阅的这些新闻都弹出来了。好，我们开始听他。而且呢，我需要想等清会楚儿，我们的吉他弹唱好不好？当然。其实你主要是想秀一下吉他弹唱的。哎呀，被你发现了，爱丽丝吧唧。诶，这个网络不是太好的，给突然停了。听懂了，他最后是这么说的啊、哦，那我们现在呢，回过来把它，这个字母的连读这一块啊、哦，我再把它讲一下。这个曲调应该是还是我想应该比较熟悉吧，啊，第一句他没唱之前他说阿嘞塞巴蒂。啊，就是说开始吧，就来我们开始吧，大概这个意思啊。他写的就是开始吧，阿嘞塞巴蒂啊。然后第一句呢没有连读，就是阿贝塞德厄夫西啊，就阿贝塞德厄夫西啊。第二句就 H I，他读了阿西，但是 H 啊，然后他跟我不能读英文字母了，不好意思。阿是 E 啊，所以呢，两个拼起来呢都阿西，啊，那个红的音标能看到啊，可以，可阿以看到。西西嘎，因为 K 字都嘎嘛，阿西西嘎，这 L M N O P，它呢就是 A 啦，那 M 啊，它。发成那个，应该是拉了，这个应该是啊，M，拉美诺贝，就是阿西西嘎，L 美诺贝，我听起来是这么个意思，M 嘛，M 就是，这个M，它把它就这两个头尾要都跟前跟后连起来了，啊，这里要指还有那一个 A。NO 就是变 NO 啊，对，啊，是不是？啊，西西加 LMNO 贝，好，LMNO 贝，啊，下面也有连读呢，是 RS 它连读了，就是 G 本来是 A 哈啊，它就是 G A 哈斯。啊，他就这么读了，G A has D U V，啊，W X 一个 hag，这个本来是一个 hag，一个 hag 和 A 连读了一个 hag Z，啊，然后呢，je connais les APC，就国内我们就说了，国内上是国内就是。
高兴的意思啊，这个 good name 呢是第一人称的那个变形啊，它原型啊，这个原型因为是 good name 啊，这个以前我们学过了，认识你很高兴，那里面啊有这么一个词的。那么就是学过那里啥 ABC， 我认识了 ABC， 就 ABC。然后呢，这是第二段的，我们现在先暂时不看啊。第二段的第一句，然后最后一句呢就是 ABC D O F C。然后第二段的这一句呢就是 Shum Song D L B C Shum Song D L， 学，但是 Shum Song D L 啊 Shum。Shum song de le sa baisse， Shum song de le sa baisse， 这样。Shum song 他把它唱成了一个那个音节的，好像听起来哦，那个le也跟着song de le，然后sa baisse这样。我先不打开那个，我自己先唱一遍嘛啊、哦，就开头就是阿雷塞巴蒂，然后就唱阿贝塞德厄 F J 阿西西嘎埃勒梅诺贝吉埃哈斯德伊维 W X 一个海格 Z。学过那里啥贝西阿贝西的 E F J 啊，这是第一段啊。第二段前面都是一样的啊，我就不唱了。这一句就是Shum Song De Shum Song De Shum Shum Song De Le La Sa Bei Si。Shum song de le sa be se a be se de e f j， 大概是这样啊。那我们再来听一遍啊，就听两遍就过去了。J'aime chanter
阿姨们学会了吗？好的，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到此为止。如果有什么好点子或者想去了解的一些方面，那就可以直接关注我们下面的不教法语微博。那阿特亮度，下期见面。我都不知道我是放的是哪一个了，怎么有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好，关掉了。这次没看到画面啊，就是我们听一下，第二段的那个第五句啊是 j'aime sans de la baisse， 哦，应该啥 baisse？ j'aime sans de， j'aime sans de les baisse， 哦，应该是这样的 ，j'aime sans de les baisse， a b c d e， 啊，就这么一句。以前听过的可能还有点印象啊。好，我们今天重点呢来看一下老师推荐的啊，这个小视频就在每日法语听力里面的啊，他推荐的 Alex Talk 这里面的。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他的那个视频啊，先对着视频我们大概的讲一下，这样有个感性的一个直观的一个认识哦。然后再来破例那个视频。看见了？怎么回事？我今天这个视频感觉总观有点怪怪的。好。能看到吧？能看到吗？看得到，看得到，看到了。哦，好的，听也能听到的。哎，对对，都能，都行。好，那我们先看一遍，先不打断。Bonjour, bienvenue. Aujourd'hui, avec Alex Turk, nous allons lire. Quelle est cette couleur?La petite fille est en train de peindre. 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 Quelles sont ces couleurs? Voici le dessin d'un petit bonhomme. De quelle couleur est-il? Il est bleu et marron.Voici un méchant garçon. De quelle couleur est-il dessiné? Il est dessiné en vert. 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 Il s'agit de la couleur jaune. Et on voit un oiseau. Quelle est cette couleur? C'est du rouge.Cette petite fille porte une robe. De quelle couleur est sa robe? Sa robe est violette. La petite fille a mélangé du jaune avec du bleu. Quelle couleur cela fait-il? Cela fait du vert. Le monde est composé.D'une multitude de couleurs. Quelle couleur vois-tu? Bravo, c'est la fin de l'histoire. As-tu bien écouté? Voici quelques mots-clés. Une couleur. La petite fille. Peindre. Dessiner. Être en train de.Le dessin, un petit bonhomme, un méchant garçon, une robe, le monde, une multitude. Et maintenant, les couleurs. Bleu, marron, vert, verte, jaune, rouge, violet, violette.Bravo, c'est la fin. C'est
写了方就是结束了啊。好啊，Lisa, 然后我来对照那个讲一下哦，大概什么意思 ？Bonjour, bienvenue。这个能听懂啊 ？Bonjour, bienvenue， 就是大家好，欢迎，欢迎大家，就是这个意思啊。Aujourd'hui, avec Alix Turk, nous allons lire。Aujourd'hui, 还记得吗 ？Aujourd'hui， 大家还记得吗？听就今天啊 ，aujourd'hui， 嗯 ，aujourd'hui 就是 nous， 他就说我们今天来读一下，啊，然后他写了就说这个题目叫 Quelle est cette couleur， 这个什么意思呢？其实我们只有一个字不认识啊 ，set 就是英语当中的 this 差不多。就这个意思，它因为 couleur 是阴性的，所以呢，它用了 set。如果是阳性的名词前呢，就是用 set， 后面的 tt 啊 ，de de e 就没有了啊。等会我会讲的，我就只是把这个意思，大概什么意思讲一下啊。Quelle est cette couleur? La petite fille est en train de peindre.就这个小女孩正在画画，老师说了，就是用paint，就是有颜色的画，啊，那么还有等会要说的 dessin，它就是没有颜色的，要用素描啊、铅笔画画的，不上色的啊，就是另外一个词。然后这句话呢 ，de quelle couleur 和 s'agit-il 了，其实也就是这是什么颜色。啊，后面的s'agit-il了，到时候我再来讲。其实就是 c， 就是 c 什么颜色 ，c rouge，c 什么，就是同样的意思啊。所以它有单词，但是实际上意思是差不多的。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 Quelles sont ces couleurs? 这就是。这些是什么颜色？刚才我们觉得 set 啊 ，set 呢是阴性名词前面的，那个也叫做什么呢？它是叫形容词，就是说形容这个颜色、这个颜色、那个颜色的。我们也可以说是什么呢？叫什么？我也说不出，也不是冠词啊，就是这个颜色指这个那个。那么这个 set 呢，就是复数的。就用在复数名词前的，不管阴性阳性，因为 couleur 和后面加了个 s 啊，所以这个就是这些是什么颜色 ？Voici le dessin d'un petit bonhomme。啊，前面我们看到过有一个生词，就是 un petit bonhomme， 这个呢是一个小男孩儿。那么加来个 的就是跟法语里面的 of 差不多，就是说这是一幅小男孩的画啊 ，voici 也就是 this 啊这个意思，因为这个以前我们也学过 voici 啊，我的名片啊，这是我的名片 ，Simon 什么我都 got 啊，什么就是这是我的名片的意思啊，就是也是这个意思，就是。这一张图呢是什么图？是一个小男孩的图啊，这是一张一个小男孩的图，画吧，就是画吧。De quelle couleur est-il？ 这个还是就是说这是什么颜色？啊，它是什么颜色？但是这个 il 呢，就是指这个画啊，这点我要特别提醒啊，这。Il 是指这幅画，因为后面啊会用到不同的那个 il， 它会有不同的表示方法。Il est bleu et marron。就是这幅画是有蓝色和棕色啊。那虽然下面是有两个颜色，但是 il 还是用了 il， 就是说明这幅画啊它还是单数的。Voici un méchant garçon. 啊，这是一个坏男孩。Méchant garçon. 啊
un méchant garçon. 这是坏男孩，这是一个坏男孩。De quelle couleur est-il dessiné? 就这画，这幅画是画的是什么颜色？因为加了个 dessiné 哦，我也搞不懂，到时候我问老师吧。为什么它的 il est a 还有一个 dessiné 有两个动词哦？这个意思就是说这个画画的是什么颜色 ？Il est dessiné en vert。就是这呢是用啊，就 on vert， 就像我们是用英语讲，就是用 in English， 它这里呢是 on vert， 就是用绿色画的，就这幅画是用绿色画的。它就 a 和 dessin 放在一起了，我这个语法我讲不来啊，我只是大概个意思讲一下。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这个又是一样的，这是什么颜色啊？我们变来变去，只知道他就是问这是什么颜色。Il s'agit de la couleur jaune et on voit un oiseau。啊，这句等会儿这里要讲一下，这个还是 il s'agit de， 这就是 c， 啊，就是 c 一撇 a 的意思一样的啊。就是的是颜色呢是 jaune 就是黄色，然后呢还看到就是 a 就是相当于 end 啊 ，on voit oiseau 就它 end 呢和 o e 呢是连读了 oiseau 啊就是一只鸟，就这个 on 呢。它实际上就是相当于什么了 ？Everybody 也差不多，但是它不是解释 everybody， 就是通指的人们、我们或者他人啊、那人，对呀。实际上这里来说呢，因为是我们看到的，它的意思呢相当于是我们，但是呢，它的动词呢又是跟后面的单数第三人称是一样的，就是我们动词变位的时候啊，它是同意了 l。一样的，就是 voir 啊，它是看，它其实是 il est voir 啊 ，il est voir on voir 是一样，就我们看到的是一只鸟。Quelle est cette couleur？ 这是什么颜色？ Rouge. 啊，这是什么颜色？前面我们已经学过了啊，这呢 c'est du rouge。这里又多了一个句、啊、等会我讲一下，这个实际上也是可能是习惯用法，我也不知道，因为以前我们学过的给雷乌特古勒和不会翻黑，我说马古勒和 a rouge， 其实这是错误的，上次老师讲了应该说是马古勒和不会翻黑 a le rouge， 要加那个 a le e Et le rouge 啊，在这里呢加了个句啊，这也是属于这个名词前的这种加不同加和不加，它的含义是不同的。等会我来讲啊。Cette petite fille porte une robe 啊，这个小女孩啊，这就是还是这嘛啊，这个小女孩 porte。这个经常要用到，最好到时能够记下。我刚才我的那个提纲里面忘了解释这个，就穿的意思，啊，就相当于英文里面的 take on， 啊，就穿什么颜色的意思。第一组的代词就是原型是er 啊 ，bought 与那 hob 呢是连衣裙。我们在英语里面好像也有 hob 这个词、哦、好像是什么女的衬衣啊还是什么的，但这里呢就是是连衣裙的意思。De quelle couleur est sa robe？ 就这个 sa robe 就是她的连衣裙是什么颜色啊？本来就是直接就是 il est elle， 这是什么颜色？那这里呢就说了她的连衣裙是什么颜色，然后回答。Sa robe est violette. 就她的连衣裙是紫色的。
La petite fille a mélangé du jaune avec du bleu. 这句话就是相对来说比较长哦，用的单词也我们有几个可能不太认识哦。petite fille 没有是就是 a mélange， 就是相当于英语的 mix， 就混合，就他把黄色和蓝色混合了，这个小女孩把黄色和蓝色混合了。Quelle couleur cela fait-il？ 啊，这里有一点点不同了。Quelle couleur cela 也是，就是跟 set set 差不多啊，就是 la 加了一个呢，就是 la， 我们 la 吧啊，就是那个颜色 that 的意思啊。C 就是这个颜色 ，C la 就是那个颜色。那么 C la fat 我们以前学过是做的意思哦，它就是指它这个动作，它混合了这个动作啊。那么它混了以后又变成什么颜色呢？啊，然后说 C la fat。C la fat du vert， 就是那就变成绿色了啊，就黄和蓝混合起来。又变成什么颜色呢？就那就变成绿色了，就这个意思。Le monde est composé d'une multitude de couleurs。这句也感觉比较复杂了啊、哦。composé 就是英语里面 compose 就是一样的，就是组合啊。Le monde 就世界 ，the world 啊，这个 monde 还是要。记住的啊 ，mond 就是世界的意思。这个世界是由许多种颜色组成的，就 multitude 就是 multitude 就是许多，好像是 a great deal 或者 much 这个一样的。啊，因为骷髅和颜色这个是可数，他写了复数嘛，应该可数，就相当于money 应该是说 money 应该啊，就是 much money 嘛，就是很多，一个是不可数的用 much， many 是可数的啊，这个相当于可数的一个词，因为他前面用了个 e 呢，后面用了个 s 啊，然后我们看到的又是什么颜色？这个。Quelle couleur vois-tu？就你看到的是什么颜色？就这么多里面的这么多颜色，你看到什么颜色？它以这个问号问句来结尾的。哎，丽华，麻烦你这两句再播一下。啊，我们要么到时候跟着读一下也好的。我觉得我们读还是很要紧的哦。那讲，我觉得我这个提纲里面已经有了，我不讲也没事。我们真的这 rouge, 讲得很好的 violette couleur, attitude, un méchant garçon,、哎、le dessin, un petit bonhomme. 啊，好了。Quelle couleur cela fait-il? 还要听。Sa robe. 就看吧。Sa robe est violette.La petite fille a mélangé du jaune avec du bleu. Quelle couleur cela fait-il? Cela fait du vert. 好，我刚才我们先不来解释，我们先把那个文章中的课文当中的句来读一下，我觉得这个挺好。Or, bienvenue. Aujourd'hui, avec Alex Tolk, nous allons lire.Nous allons lire, 就是我们来读啊。Quelle est cette couleur? 我们就跟着读吧。Quelle est cette couleur? 我们因为他是来读这篇文章，所以他 couleur 用的是降调啊。那我们觉得呢，有这个问号呢，应该是 Quelle est cette couleur? 啊，我们可以自己来跟着读啊，我一句句放的啊。La petite fille est en train de peindre. La petite fille est en train de peindre. La petite fille, 这是 一个稍微有可以停顿啊，然后 est en
因为这个 a a 呢和 a 的那个 t 给它连读 a down t a down town， 因为这个是 on 读读读 on on on， 我们上节课学到的 on 就是发 an 的声音，然后声音往鼻上鼻腔里送 on。 a downtown the bank 啊，就 la petite fille est en train de banque。 再听一下有没有，这就比较长一点。 petite fille est en train de peindre est en train de banque la petite fille est en train de banque。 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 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 Quelles sont ces couleurs？ Quelles sont ces couleurs？ 这就是的是一样的，就是 c c e 和加了个 s 啊，没有变化。Quelles sont ces couleurs？ Quelles sont ces couleurs？Voici le dessin d'un petit bonhomme. Voici le dessin d'un petit bonhomme. 啊，就是上当，这就是当on on on，还是on的意思啊。当petit bonhomme， h不发音 ，n 和 o 连诵 bonhomme。De quelle couleur est-il？De quelle couleur est-il? Il est bleu et marron. Il est bleu et marron. Voici un méchant garçon. Voici un méchant garçon. Méchant, chant, chant. Méchant garçon, 坏男孩. De quelle couleur est-il dessiné? De quelle couleur est-il dessiné?哦，我想应该还是把它升上去。Il est dessiné en vert. Il est dessiné en vert. 这个 ne 啊，因为这个 e 上面有一个小符号 ，dessiné en vert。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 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 这个 de 和后面的 il 又连起来了 ，il。De quelle couleur s'agit-il？ Il s'agit de la couleur jaune. Et on voit un oiseau. 这就难读一点啊，就是 il s'agit-il？Il s'agit-il la couleur jaune? La couleur jaune. Jaune. Et en. 这个当就是。当我。哦，对哦，很少和前后这个连读的，这个就是只有在数字里面 one day on 啊，这个是读的，它这里是不连读的，我们再听一下吧。De la couleur jaune et on voit un oiseau. Ah, et on voit un oiseau. 很清楚啊，它不连一起的啊。我们再听一下。Il s'agit de la couleur jaune et on voit un oiseau. 什么时候它不连啊？什么时候它不连在一起读那个 at on？ 啊，多数情况不连，就 a day 这个词就是 and 啊，就相当于 and 这个词，多数情况不能连诵，啊，这是一个特殊的。哎，不可以跟别人连。哎，就是跟后面，特别是跟后面的词哦连，哎，通常是不连的。哦，谢谢。通常前后它都不连。C'est du rouge. Cette petite fille porte une robe. Cette petite fille porte une robe.
啊，这个就是不和特和与对和与有连读了，不和君呢后边啊，我再把它放清楚。Cette petite fille porte une robe. Porte une robe. Ah, porte une robe. 本来是 porte 啊，它这里这个就是特不发音了，反正就 porte une robe. De quelle couleur est sa robe? De quelle couleur est sa robe? Sa robe est violette. Sa robe est violette.La petite fille a mélangé du jaune avec du bleu. 这就分了四段了哦。A petite fille a mélangé du jaune avec du bleu. 好像是这么读的啊、哦，再来一下。La petite fille a mélangé du jaune avec du bleu.Quelle couleur cela fait-il? Quelle couleur cela fait-il? Cela fait du vert. Cela fait du vert. 啊，这个du还单独读出来了。Cela fait du vert. Le monde est composé d'une multitude de couleurs.这个 multitude, multitude 这个比较难读哦，后面又是一个的，好像这个应该照道理是只读一个的，我再听一下，我没听清楚。Est du vert. Il a mélangé du jaune avec du bleu. Quelle couleur cela est sa robe? 等会我再听一下。Sa robe est violette. La petite fille a mélangé du jaune avec du bleu. Quelle couleur cela fait-il? Cela fait du vert. Le monde est composé d'une multitude de couleurs. Ah, ma multitude de couleurs. 就是后面那个的就省略了。法语里面哦，一般来说的的不会读两次的，特特不会读两次，所以它只读一个了。虽然它后面那个的，写是不能省略，但是读省略了啊、哦。Le monde est composé d'une multitude de couleurs。这个听。Le monde est composé d'une multitude de couleurs。Quelle couleur vois-tu? Ah, bravo! C'est la fin de l'histoire. As-tu bien écouté? Voici quelques. 我就回到我们的那个课件上来讲一下。哎，丽娃，我问一个拼音。哎，鸡蛋的法语怎么读出声来？鸡蛋。啊，鸡蛋啊，鸡蛋是、哎、啊，等会我、哦、啊，我搜搜鸡蛋，我看一下啊，鸡蛋，我这个鸡蛋我这个 o e e f o e e f o e f o e f o e e f o e e 啊 ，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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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啊呜呜呜呜呜啊 ，f 啊，没有 n 读声 ，f f f 啊 ，f 哦哦，我还是把那个法语那个词典那个法语助手里面的读的比较标准一点啊，我再打出来。我也读不标准，所以我只能借助词典。O E E F， 我等会把它打上。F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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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 F F F
因为它一个圆圈圈画一画啦，它的哎，圆圈圈画一画，这个就是像阴影当中那个花 X 那样的好，谢谢。二幅，我把它打在那个 chat 上面。这个能看到吗？我觉得我把它分享一下也可以。哎，我今天感觉这个我的视频啊，怎么老是会消失掉，有点麻烦。哦，二幅，我把它打在，我打在 chat 那个音标，二幅就是这样。啊，对，谢谢。然后我就把讲义打开，我自己的讲义。好。因为前面我大概的已经讲了一些了，所以我就不花很多时间来讲，我只是告诉一下，我这里的讲义呢是这样的，因为了不影响这个课文的一个连贯性，所以呢我就把它标出来了，能看到吧？哎呀，可以看到，可以看到。我先给我妹妹说一下。艾丽啊，等一会儿，我现在在上课。哦，好吧，是赶紧告诉你，他爸爸就快不行了啊，真的，好吧，哦，所以说我为什么赶紧告诉你，我是打算明天就回去了，现在已经送医院，是心梗，好的好的，我跟他们说一下，那我就跟他们说一下吧，啊，因为我在上课，你爸爸能有结束吧。我爸爸前几天我爸爸不能走路，我还以为就只是不能走路，给他买了一个轮椅。买个轮椅，我看到了。现在说不行了，可能还是心梗了。在蒙特利尔。岁数大了，岁数大了就是这样。87岁。我说他在哪里？他在中国。中国？那你怎么去呢？啊，那我不知道，我先跟我妹妹联系上。那不好意思，我就把这个。哦，你去忙吧。谢谢你，丽婉，你去忙，你去忙。你去忙，去吧，家里的事要紧的，你把爸爸。谢谢你啊，快点快点。那我就把这个，我就把这个发到那个网上，你们自己看。哎，就可以了。好的好的，你去忙你去忙。谢谢吧，啊去吧，赶紧去。丽婉。啊，没事没事，我们等一下，我结束，谢谢谢谢。啊你给咱们领事馆打个电话。不好意思，哎，对。打个电话，你这个。你是就是你这是就枫叶卡还是逮着移民？我有枫叶卡。枫叶卡那行，那你就赶紧办吧，这没问题。枫叶卡可以回去。好，那谢谢丽婉，你赶紧做你的事。好，那这种特殊情况，我还谢谢谢谢。这你主要的问题，主要事快去吧。好，争取见最后一面，看够呛，快点。嗯。怎么回事啊，丽娃呢？怎么回事啊？我刚刚没听到，咋回事啊？谁？微风大姐？李会长，他是家里面，他爸爸好像心梗还什么，就很紧急的，他妹妹给他打电话，所以他赶紧要。哎呀，真是！哎，他爸爸原来是腿不能走了，他刚给他爸爸买了一个轮椅，结果现在说是脑梗。在这边，他是在国，他爸在国内吧，在国内，所以他就赶紧要去商量什么事情。他妹妹要走，他妹妹明天走，所以他得商量一下怎么买票，怎么能走得了。赶紧去办事情。他得要什么？这得要什么签？那个核酸检测呀。对。那不能说，那走不了，一时走不了，现在很麻烦。是啊，机票还不是说咱们的国家就是非常严格的。现在你机票不是核酸检测，他还得提前3天吧？得3天吧？登机。他现在就得做，现在就得做3天之内，3天之后才能走。不是，他现在得订机票，订了机票再说。那机票不好说，他不是说现在走就走了。对对对，机票现在有，反正不老好的就是，很闹心。哎呀，你现在往现在跟以前回不是现在以前你说回去都回去了，你现在不是说马上回去都回去？太麻烦了。这核酸咱们蒙特利尔还没有。有。蒙特利尔不让检查，咱们国内挑的那个什么不让在蒙特利尔检查，他得指定的医院。谁说的？看我在网上看了，我一直在关注这问题。
得让说得上，哪有这说呀？他那有啊，你不信？你不信你看看吧，让指定的医院，像咱们可以这多伦多有，温哥华有，卡尔加里都有两个，还有其他的我都不知道，反正就是咱们蒙特利尔没有。他还专门指定了，不会不会。对，专门指定中国大使馆专门指定的某个地方某个医院才行，别的不行。非常难。为啥蒙特利尔不行啊？我不知道，他就是蒙特利尔不行，蒙特利尔没有一个医院他同意的。那我现在这两天走回去的人，他们都核酸检查都登记走了呀？都登记走，不是在咱这做的呀。嗯，不是在咱这做的，核酸检查都是在这边做，哪有他不可能，他到温哥华怎么做呀？那他在就上温哥华的温哥华，多伦多，那不还有一个人登说去到了温哥华做了检测以后，那个好像就时间就过了，不是过了检查以后需要登记一些，结果没写日子，又不行又打回来就那个哪就他在多伦多做，多伦多那挨个大夫还不错，一看这说先让你那个妈妈给你打上吧，你这一刚做完了，这打完以后这才走跟咱的大使馆，跟那个机场联系，机场说行，你这有日子你就先来吧，先别跟大使馆联系了，他这就赶紧就得走三天，非常现在不核酸检查应该不通过大使馆，不通过，他不是不通过，不通过大使馆，但大使馆知道你那个。指定的医院呢？那我现在的信息是，他们这两天他们都在检测，他们都会晚上都查出来，他们都走了呀，他们都弄了以后都走了，每天都有飞机都走啊。是每天咱蒙特利尔没有飞机啊？他不是啊，是你说的是坐飞机是到那没有飞机，他是说那只能到那边。但是检测呢，他跟着检测都可以，只要政府。不是，我看得很清楚，就是不知道现在是不是又改了。反正前些日子这三天就必须得有。不是前些日子，才实行嘛，才实行。刚刚实行哈，才实行几天了？八号才正式开始吧？是七号才？就在咱们群里看见的，咱们群里那些个，链接里说。正式开始的，这个全国都是一样的。他就出证明，你开完，他能说人家了不行。他的大使馆，他能指定都是谁。不是那回事，人家这权威机构又不需要他认证，他认证了那是他认了不认那是他的事儿。现在就拿出人家的证明都可以了，不需要他什么大使馆认证，你知道吧？需要他认证了，搁那要求啊，在哪，你知道吧？你再说一个政府，人家这将来处理权威东西都是可以的，就他在飞机上又没确定非得你大使馆或者总领馆去给你认证，也没有这些要求。他没有，看这你我都给删掉了，反正是有这个，现在看到、这个。反正是，哎呀，就很麻烦，这很麻烦，真的很麻烦。是，我就说，要如果去买订机票，你要订的机票了，你到那去核酸检测不合格，你还得回来，你还不让你上。你要是没订机票合格了，你再订机票，三天不一定订得上，订不上这核酸检测就过期。他是好像核酸检测三天吧，是吧？就是三天之内啊，有效。微风大姐，那我问你啊，嗯、你说，比如说我机票订好了，比如说是七号走，那么我马上就去在七号之前三天我登记检查那个核酸，不行吗？嗯、可以，就是我看的那个信息就是很清楚啊，好多地方都有，唯独蒙特利尔没有。哦。那么只能开车去其他地方了，去乘小火车。那我就听阿姨说话。嗯，您说。那我说你机票先买好了，然后你说去再检测核酸。但是如果蒙特利尔没有，你稍微乘什么火车或者乘到其他城市，马上就有。对，反正是我看啊，渥太华有，温哥华有，但是渥太华没有机场吧？渥太华有机场，我知道渥太华没有机场，但是你在去乘飞机前一两天，你不是自己开车或者你乘小火车去到那个地方，不是都可以吗？可以，问题就在这，你到那儿，比如说他是现在就说多伦多好几个医院，多伦多的医院，到多伦多医院挨个坐上以后，
如果是不合格的话，就做的哪？你看他这个就忘给打日期了，没打日期，然后、哦、你就不符合那个对不合，你还得重来，重来挨个，他这签的特别挨个。哦，那么如果你真的，如果比如说谁去检测，确实是阳性了，那你就飞机票你可以延迟吧。不知道是不是延迟，还是给你作废，还是给你退票，就不知道了。那你就、哦、就不能走了。那是非常非常。如果阳性肯定是不行的。哎，我现在特别天天关注这个问题。哦，那是很麻烦的。麻烦好多事儿、嗯。现在你看，不是又多了吗？那个真的是。啊，是那个机，那个咱的疫情又多了，人家的。中国的机场机票那个飞机是多了，但你上不去，你真是非常难。是的。很难这事儿，你看你丽娃这三天内，反正三天之内走不了，你看这意思。而且我觉得他回去，他不一定能够让他见他父亲呀、啊，因为你回去还要隔离14天了呀。啊，就是你看他那么好，他走不了。哎。走不了，因为问题是不管怎么样，你去干什么，你回去一定得先隔离14天，才能去做你的事，见你的人。那么也就是说，有时候你回去没有意义的，就是。对，你看他这，比如说，就是3天之内做好了那个检测，另外订好机票，到那儿还得隔14天，他是不是倒地？是不是一倒机还是个问题？对对对，我懂你意思。比如说，他就在他所在的。现在好像我看几个城市说，你到达飞机的那个城市隔离几天，然后再马上给你转到你要去的地方再隔离几天，可能加起来大概是14天。以前呢是分开的，这里隔离完了，你过去还得隔离，所以现在可能好一点。那还好，我还没听说这个消息，我就听是在这儿隔离14天。你比如在北京下飞机隔离14天。然后我回天津，到天津还得隔离14天。啊，这个我已经看到了，就是上个星期我看到的，是但是他好像说哪几个城市，但是哪几个城市我忘记了。哦，有规定的城市哈。嗯 就是说他的意思说让你少几天，就是说你比如说飞机到达那个城市你3天，然后呢他把你直接送到你要去的目的地的城市，然后再隔离，最终。一共隔离，比如说14天。哦，那还好。他说我这刚听我老公说，有一灯的是就是上海周围的那3个城市，可以在上海隔离，13天，然后再回你本市再隔离11天，反正加一块得14天，这还不错。哦、对对对对对，原来我说是这14天，那14天加起来28天，一月过去了，那人早火化了。是的，是的。太麻烦了。嗯，是的，现在真的是。其实我天天现在特别天天着急这个事儿。你看我妈都100周岁了。哦呦，那真是很不错。刚过生日嘛，本来去年说过生日就是100岁，我们这习惯就是虚岁100岁就过生日，因为我来了说的先甭过了，大姐走先甭过了，等明年再过。今年回不去，结果也没大过，就是。挺遗憾的，又有疫情，就我们一家。我告诉你啊，我有这种感觉。他们这么说的，他们说你过生日啊或者什么，如果有一个人没到，说明他还能够再长寿。那太好了，我妈妈还挺好。你看一百二，虚岁说101了，完全、哦。那很好，那很好，这个真的好，不一定要全部在，全部在就说明有时候不一定。哦、怎么样？他们这么说的。哦，那还好。有人给我妈算卦，还能再活5年。她现在就100周岁，再活5年。我想5年，我怎么也能回去了？看。反正不去想那么多了，开心每一天就是。就是，哎呀，真是。行了，那咱这个咱这活动，咱就要是立马真的走的话，咱就得等几个礼拜了哈。嗯，咱这个。这样愿意聚会，咱就在这个时间里，咱们大伙儿聊一聊，或者是介绍一下，学习学习也可以，是吧？是的。嗯、行，大伙儿怎么说啊？谢谢啊，微风大姐。谢谢李会长。不是你的那个，谢谢大家。你的那个什么？
英语学习很好，法语学的很好很好。没有没有，我那个英语不怎么好，但是法语我真的一点都没什么学，就那种。尤莉亚，你现在特别好。另外不在，你要帮助我一下啊！你说什么？我说另外如果有事不在的话，你要帮助我们一下啊！对呀、啊、对，就是由你来准备了啊！哎呀，你不要开玩笑，我肯定不行。真的真的，我帮助大姐是不是啊？嗯。我肯定不行的，你不要开玩笑。你语言你的发音没问题，就说你是咱说中国话，大伙都能听得懂。咱要真正的那个南方的，那是哪？就是那边的，我不懂是哪的人，有时候说话咱听不懂。你说话大伙都能听得懂。另外，你说你就跟丽娃学，你给讲了，实际上你自己也在进步，也在巩固啊。你帮助大家吧，啊，行吧。大家互相帮助，朱老师，我肯定不行，你不要开玩笑。没关系，你不见得非得要求你像张丽娃一样，你就能给我们大伙讲讲就行了。反正我是什么都不知道，你讲什么都行。行吧，啊，大家上来能讲都讲吧，上来能讲。到时候我们再商量，好。啊，谢谢金刚老师啊，谢谢牛嫂，谢谢大家，再见。嗯，谢谢嫂，再见。好，那你就谁那么客气啊？谢谢牛嫂，谢谢再见，牛嫂能讲吗？牛嫂也可以讲。哎呀妈，我讲啥呀？我讲中国话行。不，我听你别净跟我说，我看你，我听你英语说的也很好，法语说的也很好。我告诉你讲，我啥都不行，都是 little bit little bit 就可以了。那我连 little bit 都没有。牛嫂，你以前是播音员吧？你真的很标准的。不是我觉得你牛嫂是专家，牛嫂是专家。哦，我觉得你每次在那个牛嫂是戏曲专业专家，戏曲专家。哦，是的，是的，他像播音员一样的，就是语言的基础，所以他普通话说的很好。谢谢谢谢。然后他说话真的像那个播音员，我以为他以前是播音员呢。哎呀，我争取努力。播音员还要全面的。还能唱的，播音员不见得能唱。是的，对吧？谢谢谢谢谢谢，牛嫂真是多才多艺，感激谢谢谢。好，谢谢啊，再见。嗯，好，再见，拜拜。每天早上啊，那个谁。我跟你说，大姐，你记住啊，这个周三呢，你这个英语讲义都法语讲义都忘了，你这会行吗？你知为什么？我这儿乱七八糟一大堆，我们这俩孩子今天上网课，我正给他准备那网课，我就忘了咱这大事儿。好了好了，对不起。你上网课，孩子不上学啊？没上啊，没敢让他们去啊。就那你不上你咋弄啊？你现在不上？在家里，他们跟老师上老师那网课呀，交些钱，老师给网课上。老师讲什么，他就在底下能听得见，能看得见。你是他们学校老师？对对对，就他们学校的老师，他们学校的课。其实他这样会行啊？这样不是政府不让这样做吗？他私立校可以的。啊，哦，私立学校可以。啊，政府是那公校不允许，他这私立校是可以的。我们规定私立可以啊，你私立怎么好？啊、私立他中学都不行啊，私立中学都不行啊。哦，那就中学也大了，就无所谓了。就是我们这个孩子也小，这小不点儿，今年上三年级，大的今年上五年级。有我们俩今年这都快八十了，他闺女怕把我们俩传上，我们俩又没有，主要是又没有老人是。对呀、啊，你这老人要得了病怎么办呢？那他，你想他回成他这样搞的，他就是不，私校是不，他是所有学校的都不让你开吧，不让你开网课呀。没有，我知道私校，我有朋友，私校家孩子在私校上学，也是上网课，也是可以不上。啊、对对对。哎，那为啥咱有些中，为啥咱们这中学不行啊？中学都不能上，都要求上学啊？对呀、啊，中学他大了，孩子大了，他抵抗力也强，这小孩也不行啊，小孩要真得了也不行。哎呀，大了也抵抗力也都够呛。不是一个抵抗力行，另外就是说那大了孩子，你跟他说，他知道，他好比说你不让他去口罩，他就听。那小的孩子他控制不住，对呀，一块玩的什么，他也没有，他记不住你大人说那什么保持距离啊，他记不住。对对对，这保持距离。保持啥距离啊？你看那，我看那，在每天你看门口那个推着那孩子上公园去玩的那些幼儿园那些孩子，那每天父母不是都给他接回家吗？都要接回家吗？
可不是。现在孩子他哪一个带那都是那几岁，一岁两岁，不是一岁多两岁多那孩子，他怎么去两三岁的孩子他怎么去弄啊？我看一个都没有，那孩子怎么戴口罩？都是一个挨着一个走，跟一起。所以说真的是，哎呀，也是挺头疼的。嗯，这个是什么？现在啊，为啥我看了昨天呢？有一个新闻说，谈什么的几个党派都要去说这个省长的事儿。他现在这个省长真的有问题，这个人太狂妄了，我感觉是。对，人家说人家多伦多，人家说多伦多都允许你选择。对呀、啊，对呀、啊，你得有个自由，最起码是对吧？你这样，你给大家一个选择，这起码是大家一个民主。对，我愿意上就上，我不乐意上就在家上。对，啊，人家不上学，他都人家都违法了，人家不去学校都违法了。对，而且还要花钱，还要逮父母。我看这省长够呛了，这个他搞着。这不都说要把他投掉？你再说你这个控制的，你要是控制跟中国一样也行，对不对？能这么力度的控制也行啊，对吧？那你大家都安全了，也没啥问题。你强着一点也都正常了。哎呀，这些人真是没办法。真的，我估计这省长够呛，他现在有点，我感觉他是有不得人心。我想不只是华人有这种感觉。我们目前这您听说这个哪儿就是那个理发店的那个姓丁的丁慧平被撞死了吗？听这说了。是吧？知道，而且就说要有那个种族歧视的那种象征，但是没，我看没定义。哟，他我就在我们闺女那个旁边，这人特别热情的。原来这个理发店是一个越南人开的，但是越南人有说那个会说那什么，会说中文，可是他的工作就不行。就没骂人，没骂人。可是这个时候，他现在换来他了，呵，他特别热情，给理。西岛的人都往这来理发，都特别好。哎，结果突然间给撞死了，撞得很厉害。嗯，很可惜的这个。没有办法，这有时候你这个东西，他是不是这是对不对？对不对？亚裔对不对？中国人这个东西。也不好说，但是这个有时候也人呢，就是这种怎么讲啊？这个是啊，因为说这个人呢，说是精神病，先撞死一个，在那个足球场的撞死一个，恩区那足球场的撞死一个，后来拐过来又把他给撞，这人在边道上走。就这手要没在边道走，他打人旁边住家的那个车库，他就专门撞的，专门对，把上估计他是他是故意的，应该是故意的。他说开到，你让他开到90米，那要是事故上，他要出事故，那说不定他车都撞的差不多了，他都跑了，他肯定是有意撞的。撞完他就回家了，因就在家里头说他有精神病，嗯，而且说当时那个车速，你想想他那个车速肯定很厉害很高啊，说车速当时说有90米嘛。你把人都撞了，要飞出去十几米应该。要就这个写的这篇文章，我都看都哭了，因为多那什么呀？到临死的时候睁开眼睛的两眼都是满眼的泪水。哎呀，明白了。说这种死的人，那魂走不了。哎。哎呀，有时候没办法，这些东西真是没办法。所以现在我觉得真的是因为疫情啊，这个人在家郁闷啊，或者是因为这个病，或者因为反正现在这个世界真的是挺乱乎的，就是说还是尽量少出门，我就觉得是吧？啊、哦，是，在家待着最安全。嗯，世纪里买东西，那不有老外就说打架，可能让戴口罩不戴，那前些日子他就不就说中国人。你那个什么，带着你的赶紧滚，带着你的病毒赶紧滚回你国家去。现在中国的形象我看都好了，现在都有好了。现在你看，就中国现在是管的最好，是吧？相对比例来说，是吧？是啊。可是这些人的这种，咱我想咱特别跟着美国跑，美国有嘛事咱这就是。哎呀，没办法，现在
你现在这个疫情，这是真的拿着人的生命开玩笑，就是政府现在都这样搞，你说真是。他就是不让孩子开学，他就为了让家长好上班，可能是。哎呀，这个省长有问题，这省长是有问题的。哦。现在我们这边的这个比例还是很高的，我们这个感染的呀、死亡的这个比例还是很高的。是啊，就在那省，而且这阵蒙特利尔还挺高。嗯。蒙特利尔不是空好像蒙特利尔最近就从开学以后又涨上去了。对，那天我看是33个了，那一天就33。200多吧，我看前两天还200多，哪一天都。200多了，对。昨天也不少吧，昨天。反正复学复工肯定有影响。哎呀，搞了没办法，关键他没有办法去搞，你这个。嗯，周几啊？周几还在游行呢？还在游行呢？游行不戴口罩，那边游行在哪儿？嗯。还领着小孩玩，他真不怕。那个，哎呀。我考虑着啊，他有些呢，你像那天那个大群里边那个人讲那个东西啊，实际上我估计也有这种体会。你这个说咱这边呢，这个频率不能太高，确实是发的东西太多了吧，人都烦了，有些东西都知道了，都每天呢报一下是正常的。像咱这先尽量少刷屏，说谁那个谁微风大姐，我就说咱俩就这样再发一个。但是你那个啥呀，过渡群是没问题的，过渡群就是让大家就是做宣传用的，那个没问题。嗯，我别群不发，只发过渡群。啊，对，群那个没事，就是那肯定要发那个啥的，要发群公号。大群嘛，看看就是少点东西吧，那无所谓，发也不能太多，他发的太多了，确实是重复太多。嗯。他过渡群谁愿意看，上过渡群看就行。啊，对，过渡群就是这样拉人进来学习，都弄啥的。谁愿意看，上过渡群看。嗯，对。每天这个看看过渡群，还是过渡群，哎呀，那个实际上咱就是咱的宣传群啊。首先，你现在。现在我在那个宣传群里面，很多就是让他们往外走了，往外那个啥呢，就是往外宣传，对吧？把东西往外发，对吧？到点了，上课了。哎呀，老爷，老爷，还没有到点。怎么没到点？骂人到。